小青，这台5HP 马达的轴承位置好像有点偏移，你看这螺栓孔有没有对准底座？差了大约2毫米，底座的橡胶避震垫片可能没放平，我们得先把它顶起来重新调整。好，我来扶着外壳，你帮我确认一下水平仪的数值。水平对了，现在我开始锁固定螺丝，你帮我拿一下扭力扳手。给你。这批外壳是强化烤漆，锁的时候小心一点，别把漆面刮花了。知道了，我会分2阶段上墙锁，先固定位置，等一下再加压。等这台组好，我们要测一下空转时的振动频率，如果噪音太大，可能是叶片动平衡没做好。对，上次那批就是叶片有瑕疵。对了，这项订单是外销用的，要接320V 还是380V， 3项电，配定动盘那边我已经标示引好了。总算搞定了。这台大型风机组起来还真费劲，做得好。你再去确认一下润滑油有没有加满，我来填写这台的出厂检验报告。没问题，等润滑油点完，我们就选中型表滑移到出货区。